白影，陈将军让你去控制室。来了。不是说测试通过了吗？为什么还不让我驾驶机甲？不让我上战场，就别让我待在这座铁笼里。你通过了战斗测试，但你和刑天的同步率太低，你甚至不能完全控制机甲，这样上战场就是去送命。放屁！我不能控制机甲，为什么测评给我 A？ 还有，你给我的这台老古董可是第一代战甲，同步率低，别从我身上找，从机甲身上找。吵，狠狠的吵，最好别让那女孩开机甲。初代机甲的同步装置太落后，神经同步让我有了幻痛。更奇怪的是，每次白影和我建立神经同步，我都能感受到他的恨意。可为什么会有人对一台机甲苦大仇深？那丫头片子真是不爱惜。再怎么说，刑天也有纪念意义，哪能这么粗暴的对待呀？毕竟他是陈将军的，亲自考核的人。不管咱们喜不喜欢能开刑天的，也只有他了。明明是个天才，怎么性格这么差？跟将军完全相反。刑天的动力炉能量转换比越来越低了，估计下次训练后就会永久休眠，送去寂静墓地拆了回收吧。没办法，与其花钱修修补补，不如拿这钱造台新的，现在成本差不了太多。什么？拆了回收？我为国家立过功，你们不能拆了我！我要进博物馆，我要巡回展览。等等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？动力炉在震动，快回维修平台！怎么回事？刑天怎么突然启动了？是检修的人做的吗？刑天自行启动了，不知道是不是休眠系统出了问题。警告：侦测到在途能量打击，请立即疏散人群，前往最近的避难设施。报告将军，日月岛前线发来通讯，巨兽利维坦向平流层发射了未知能量攻击，方向判定朝镇海市而来。所有人，一级战备，非战斗人员从楼梯进入地下，控制镇海市，切断非必要能源供给，能量塔调至最大公主，全部输送到防御罩上。将军，那些能量体全是怪兽，是2型怪兽和聚合兽。调集地面部队，阵型收缩到高墙内部，以小队配合装甲部队，把2型怪兽清理掉。机体维护情况如何？动力炉峰值只有60%，重型星机炮填装完毕，机动关节正常，火箭推进器燃料充足。哼，来吧，老东西，让我见识你当年的传奇。能不能等充完能再出击？我又没有后备能源。万刃出鞘！
背部装甲受损32%。警告：背部装甲受损41%。就是现在！警告：背部装甲受损43%。疯丫头真想让我死，要不是我强行夺回控制权，现在已经被拆成废铁了。看到了吗，将军？这才是我的实力。不，你周围有新的能量波动，快撤回机库，我们要下沉到安全层。来不及了，机库下沉需要时间，你们现在就下去，我来拖住他们。你哪来的勇气1打2？背部损伤降低了行动速度，动力炉温度一直居高不下，我不能再贸然抢夺控制权，否则刑天就会因过载自爆解体。能不能别这么忙？检测到宿主完成首次击杀，进化系统已激活，已将历史击杀转化为进化点数。这坑爹玩意儿，为什么非要在这时候激活？进化点数击杀获得，怪物等级越高，点数越多。有些技术人类根本还没掌握。涡轮核动力炉续命，大幅提升机甲性能。封装全息高智能 AI 交互系统 ，AI 交互系统做机魂容器，让我能和白影交流。确认兑换成功，将在10分钟内完成派送。10分钟配送，天上降2道光束，走个国城也行。多么落后的系统，才能让宿主等10分钟物流？那就来硬的！头部链接已断开，同步率下降至72%，头部装甲已损毁，热能视觉失效，能量雷达失效，备用视觉魔骨启动中。机炮锁定，瞄准眼部，开炮！去死吧！神经同步保护自动开启，腹部连接已断开，同步率下降至59%。双臂装甲受损47%，腰部装甲受损83%，推进装置失效。检测到机体严重受损，请立刻使用逃生舱撤出机甲。想都别想！他已经得手过一次，当然要一鼓作气摧毁我。近战还有机会，但再来一次冲锋，刑天会被彻底撞烂。火炮打不穿他的护甲，冲锋时他会把眼睛藏在头锤下，射不到。需要中距离手段，但刑天根本没有中距离武器。警告：同步率已下降至27%，低于最低驾驶维持，机甲存在失控风险，请立即退出机甲。动啊，老东西，动啊！给我动！
蓝莹，我命令你现在就从机甲中撤离。出现一只从未见过的4级异兽，正在进行能量聚合。你休想！这是命令。警告：神经同步链接已断开。这怎么可能？将军，有不明物体正在穿过大气层，向机库外近海区域降落。有生命和能量特征吗？生命性特征无，没有变动。将军，那就先盯着融合怪兽。等等，回来了，他们回来了，是红色飓风和突袭者。他强行中断了孵化过程，来抵抗刚才的导弹矩阵。红色飓风、突袭者全速接近目标，发动进攻。军哥，这头发育不健全的，就不劳你们出手了。无党蓄力，送给你的出生礼物。结束喽，你来晚一步，军哥。确实没有生命体征了。我这一拳下去，换谁都接不住。吹牛等防御战结束再说。将军，接下来的战斗让我们接手吧。通知所有地面部队，立即停止一切交火，前往最近的地下避难设施，等待进一步指令。怪兽的数量不会再增加，真恶心。等战斗结束，一定要先做个清洁。可能没那个时间。回程路上，利维塔仍在不断发射能量攻击，不然针对玄色苍穹的袭击也不会持续这么久。哥，你的意思是，咱们还得赶到其他地方？概率很高。主炮准备完毕，现在机甲整体数量明显下降，肯定有地方需要咱们帮助。那玄色苍穹再遇到袭击怎么办？那机甲真是刑天吗？谁驾驶的？基地里除了将军，应该没有其他铁士了吧？怎么样？讨论出什么结果了吗？从未见过的材质，工艺精度超出我的认知。将军您看，它每一个切面都平整到找不出任何瑕疵，
长度、宽度、高度，小数点后千位都是0。能联系空间站确定来源吗？毕竟是天上掉下来的。已经问过了。他们的工业技术已经领先我们这么多了吗？抱歉，将军，据我所知，星环联盟的技术水准不可能制造出这种级别的东西。恕我愚见，我觉得这个立方体不是人类能造出来的东西。你们对着一个破柱子都能研究这么久，怎么不想想如何修复刑天？他就躺在这儿，从被你们捞回来，就一直躺在这儿。白小姐，我觉得令方体的优先级。优先级？在场的所有人，谁的命不是刑天给的？别以为谁都会迁就你，小疯子。现在不是给老古董开追悼会的时候。安静！白莹，你现在就回宿舍休息。你最没有资格说这话！你对得起刑天吗？要是当初……孩子，刑天已经没有修理的必要了，你已经证明了自己是个合格的铁骑。联盟会给你配一台更先进的机甲，让你征战四方。不，你说了不算！老于，基地还有刑天的备用零件吗？还有一套，但都跟刑天身上的一样，都是老家伙了。拿出来给刑天换上，要是还缺零件，列个清单报给我。将军，您真的打算修好刑天？老于，你是跟我最久的人之一，你还记得1年前吗？我们是怎么挺过来的？打仗需要的不仅是人和装备，还有勇气、坚持和信念。拥有这些品质的就是英雄，无论他是人还是一台机甲。老于，我们需要英雄。这件事就这么定了。老于，散了之后你就带人开始修理，越快越好。是将军。现在让我们把注意力放到立方体上，你们认为该怎样处理它？将军，我们一致认为应该先确认立方体的材料性质、密度、硬度、熔点、非点一系列基础属性。你们觉得有必要联系欧米伽科研综合体吗？是的，将军，这毕竟是天外来物，按照流程是要上报欧米伽的。那现在就把它搬到研究室。等等，这东西跟刑天有关。你在发什么疯呢？这立方体上又没刻刑天的名字，你哪只眼睛看到它和刑天有关？找掩体，趴下！等等，这不是动力炉的形状吗？联系欧米伽科研综合体，让他们现在就派人过来。老于，维修计划先暂停。如果这座动力炉是寄生在刑天上的东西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我们该怎么做？暂时先把刑天吊起来，试试能不能把动力炉分离。分离成功就让刑天远离这个东西，然后立刻着手维修，别再让他有任何可趁之机。是，将军。至于你，战场抗令，你想过后果吗？我愿意接受惩罚，但我不后悔自己的决定。你应该知道，在基地里，你的任务是什么？回答我，白莹。你这是在挑战我的底线。那你的底线又是什么，陈为民？你被停职了，听清楚了吗？现在重复我的命令。是。大声点儿，听不见。我不服，这根本不公平。都散了。我只有一个要求。说吧。答应我，修好刑天。我保证。
博士，刑天的核心结构正在被某种东西侵蚀。确认，侵蚀已达临界点。克里斯博士，我们真的还要继续吗？执行命令，立刻重启能量输入。可是他已经……总部那些高高在上的蠢货，你以为你在质疑什么？是刑天计划的绝对权威。可是，博士，住口！在刑天面前，你的质疑一文不值。克里斯博士，您不远万里而来，就是为了看他，他就在那里。二位请便。将军，能量参数已对齐，可以开始充能。启动。难道刑天是活的？如果模拟训练时我爱惜一点的话，陈将军要你去机务见他，请立即起身跟我们走。刑天呢？就是因为刑天才要你过去。报告，犯人带到。冷静，给他解释情况。刑天在动力缸点火时出现了位置错误，玄色苍穹系统被入侵，整个基地的电能都在朝刑天的动力缸汇聚。再这样下去，不到半小时，电力系统就会全面崩溃。一旦电力崩溃，全自动火炮全部到击。那为什么不拔线缆？拔不掉。刑天把线缆改造成了和动力缸一样的材质，热铁剑都砍不断。我能做什么？短时间内也仍远没无法人工切断供电。系统崩溃前最后的入侵信号来自刑天，我们说他建立界神经同步从内，而且你是最好的人。所以呢，没问题。不，你以为就这一这么简单？系统失控，神经同步时没有翻安全机制保护，他已经是处于崩溃状态。一旦你跟他同步，没人知道你的意识会飘向何处。把他手铐解开。谢谢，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参数校准完毕，你准备好了吗？祝你好运。我失去了听觉，感觉不到手脚的存在。大脑忘记了如何驱使四肢，没有知觉，却能感觉到致死的疼痛。自己快死了吧？全身上下每一个细胞都因疼痛而颤抖，而这或许就是我驾驶刑天时他所感受到的一切。我是睡着了。感觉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只不过梦里的自己完全不受理智控制，完全被负面情绪笼罩。你没睡着？白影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不对，我们在哪？你没做梦，你出现了很严重的追小兔症状，已经到了迷失自我的地步。现在我们应该还在你的意识空间里。所以我在追小兔杀了你。如果你杀了我，我就不会站在这里了。但我的行为不该被原谅。你之前是故意这么对我的？我曾经伤害过你吗？你没有伤害过任何人，是我一味在逃避。那就振作起来啊！无论如何，我也不应该把气撒在你身上，更何况你已经不是那个冰冷的机器了。对不起，咱们也算是相互折磨过了。如果你觉得欠我什么，那就等我想好条件再谈。我不是死了吗？你不知道外面发生了什么？也对，你一直处在追小兔的状态中。你真的感应不到吗？你的动力炉正在吸收整个基地的电能，再这样下去，玄色苍穹和镇海市都会有危险。啥玩意儿？我炉子已经到货了，我感知不到自己的动力廊。你感知不到，可它明明现在就在你的躯体上运转。我没骗你，我确实感觉不到。自打刑天动力炉熄灭后，我就感觉自己陷入了沉睡，直到一股未知能量将我唤醒，意识就一直昏昏沉沉。可你说过那个动力炉是你的东西，如果连你都没法控制的话，我们该怎么阻止？你相信我的话，那就等我2分钟。好，还需要我做什么吗？不用，等我就好。机魂登录成功，欢迎使用进化系统。机体日志检索中，我浏览完了从失去意识到被白影唤醒这段时间外界发生的所有事。问题的关键出在我当前的机体状态上。动力炉自动安装后，就完全凭借上面附带的智能系统自主运作。由于遭到红色飓风和克里斯博士的切割实验，智能系统直接将玄色苍穹视我的潜意识中。我有个办法，但对我们2个来说风险都很高。什么办法？你的神经同步设备上有数据储存设备吗？有一个用来交换神经电信号的交互器，但容量只有5T。5T，
我的意识只能在里面存活10秒，我需要你带着我的意识出去，从外部恢复我与躯体的连接。具体该怎么做？首先，我需要你强行断开神经同步，而不是正常退出，这样我们之间的神经同步会出现短暂残留，我的意识能借此机会停存在交互呼气的缓存区中，但只有10秒。10秒是从强行断开就开始计算吗？对，从你断开的那一瞬间就开始算。如果超时了会怎么样？我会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这10秒我要做什么？找到任意能连接到基地主控系统的接口，把交互器插上去。然后呢？等我重新连接到躯体就好。你相信我吗？不然我也不会提出这个方案。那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3、2、1，开始！应激反应比我想的还要夸张，脑袋里仿佛有个搅拌机在不停搅动我的脑髓，已经浪费了3秒。你在干什么？还剩4秒。为什么刑天还在汲取能源？他到底在搞什么鬼？先是强行断开神经同步，然后一句话不说把交互器插在接口上。等等，刑天，我是机魂，是刑天，是任何存在的东西。无论我变成了什么，我永远都是余香。将军，主控系统恢复正常了，电力系统也在逐步恢复运检，我们成功了。刑天的状态呢？动力炉功率回落至正常水准，辅助视觉模骨处于开启状态。除此之外，无法访问包括系统日志在内的深层数据，所有文档都被未知算法加密了。肯定是他干的，问题就出在那个交换器。问题已经解决了，主控系统正常，电力运转正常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你听不懂人话吗？刑天还吊在那儿，随时都有可能再出问题。不，你们搞错了，问题不是刑天，是动力炉。你们已经试过把动力炉从他身上分离了，不是吗？我要弄明白那丫头到底在神经同步里经历了什么，以及刑天为什么会自行启动。因为刑天有可能是具备自我意识的，这一点我们已经能从过去3个月内的战斗模拟记录中初见端倪了。将军，我和妮娜改主意了，请您今晚就把动力炉连同刑天的躯干一同打包，我们明天一早就把它带回总部做进一步研究。你不能带走刑天，他是我们的英雄。按照你们的说法，一个机甲竟然能像人一样成为活物，那它的研究价值想必足以改变整个人类的科技发展。今天的闹剧就到此为止，小姐也该好好休息一下。作为刑天的驾驶者，明天你将一同跟我们回到总部，接受一些常规的测试。将军，各位，我和妮娜就先行告退了。我不知道刑天后续会不会出问题，但我相信白影说的话，既然刑天依旧站在我们这一边，那么他就仍然是玄色苍穹的一员，而不是你们口中的静静发现的物体。一群疯子！我们现在就回总部上报情况。抱歉，克里斯博士，我不能让你把刑天和白影带走。将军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根据守望者联盟职能划分细则，欧米伽科研综合体对任何未经发现的物体、技术和样本拥有第一归属权。在来指挥室前，我刚刚收到联合片基地发来的求援，他们遭到了来自风暴海的兽潮袭击。其中光是统计到的4级怪兽就有7只，3级怪兽甚至超过了16只。同样，下午6点袭击的基地还有黄金之门和赤色堡垒，但联合阵线遭遇的袭击规模最大，海岸防线全面崩溃，所有人开始向内陆撤退。这就是我亲自来控制室的原因。祥云龙舟还有半小时就会抵达玄色苍穹，把红色飓风投放到利川市，帮助他们抵挡兽潮，但这会导致玄色苍穹的防御等级大幅下降。我不会浪费任何战力。如果刑天胸前的动力炉没有问题，那他就可以继续战斗。你疯了吗？你要让他装着几许个外星整基地的电力，就可以在下一秒把炮口对准你们。将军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看起来像是在开玩笑吗？通知所有机械维修小组，现在就开始以最快速度重组刑天。好了之后立刻通知我，其他人全部回到岗位上，基地进入2级战备状态，我们必须提防随时可能到来的进攻。白影，你先去休息一下，然后跟我到办公室来一趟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你还想继续驾驶刑天是吗？刑天是活的，不需要驾驶员。
那你也继续担任刑天的驾驶员。为什么？这只是暂时的。我虽然相信你说的话，但既然你拿不出刑天和他的动力炉没有问题的证据，我就必须上一道保险。了解刑天想法的人只有你，所以在你拿出证据之前，你就是他的担保人。好吧，我答应你。我就知道你会答应。那你现在就准备一下，我有个任务要给你。什么任务？玄色苍穹不养废人。刑天作为初代机甲，已经没法对抗现在的怪兽了，所以我要你带着他去做一次升级。停下，不然我们会立刻开火。报上你的编号和信息，说出你来这里的目的。替力属于奉天前国玄色苍穹基地，来这里是为了给我的机甲做升级。陈将军没有提前给你们打招呼吗？信息确认完毕，准许进入，请前往4号机库停靠你的机甲。欢迎欢迎，小白快过来坐。这陈将军啊，之前只在电话里说要预定一套升级部件，也没跟我说是给哪个机甲用。要知道是给刑天用，我再怎么也得打对折呀。谢谢。我和陈将军是老相识了，战争开始前我就邀请过他来我的公司做军事顾问，没办法，不过他一心报国，没答应。但我是打心眼里佩服他的精神。哎呀，看我这脑子，连夜都忘了小白你是连夜赶过来的了。陈首长也真是，怎么能让你自己开机甲走过来？快，给小白安排个好一点的房间，让他好好睡一觉。不用了，我不需要休息。那怎么可能？从玄色苍穹走到这里，怎么也得花半天时间。小白，你要是不困，就在房间里先等着。叔叔，我给你找个最好的按摩师，让你的身体好好放松放松。我说我不累。白小姐，老板他也是关心你才……我不喜欢别人碰我。刑天什么时候才能做升级？看来不是每个人都懂得享受，这么好的茶不喝，真是可惜。我不喝茶。陈首长以前最爱喝的就是这龙牙，不过自打战争开始，他就连茶也不碰了。你没回答我的问题。年轻人最缺的就是耐心和沉淀。上一次我见你的时候，你还知道跟叔叔打声招呼呢。我不记得你，也不想认识你。你最好现在就回答我的问题。你这孩子，这次你要往哪里躲呢？轮到你了。你的家教未免太差了些。你废话真多。哟，小丫头还挺有两把刷子嘛。虽然我跟你一样看她不顺眼，不过我可没针对她下手。毒蝎，注意场合。如果不是看在陈将军的面子上，我本可以把你丢进海里喂鱼。毕竟从你刚才造成的破坏来看，就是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现在你应该愿意再听我讲两句废话了吧？10几年前，你见到我还会叫一声高叔叔。不过那时候你还小，不记得我也很正常。看见你就总能让我想起过去的日子。我念在你是故人之女，才想和和气气的把事情解决。不过现在看来是我想太多，你和陈将军没有一点相似之处，而你甚至还只能算是个没长大的丫头，连如何与别人打交道都不会，只知道随着自己的性子来。说完了吗？如果你说的打交道是指在茶里下药，囚禁别人的机甲，那我确实学不会。我不懂你们是如何谈生意的，我只知道付了钱就该拿货。你东扯西扯说了这么多，却连商人最基本的职责都做不好。好。既然你现在就想得到答复，那我就开门见山地告诉你，你预定的那批货已经没了。别动！我并没有在茶里下药，龙牙是需要反复品味的茶，
对于第一次接触龙牙的人来说，醉茶是再正常不过的反应。我呢？稀世珍品，价高者得。第一代机甲除了刑天无人生还，第二代机甲几乎全部葬身无垠海，第三代机甲被联盟各国视为最强战力，数量稀少，有价无市。骗子！在陈将军预定时，我确实打算卖给你们，只可惜这批货被另一个我惹不起的买家盯上了。诚实来讲，价格只是次因，就算你们能给出更高的价格，我也不敢把货给你们。买家是谁？无可奉告。我劝你们死了这条心。说到底，此事责任在我，所以我准备了一套9成新的2代标准化突袭者机甲，成本价给你们，多出来的钱一并退还，如何？买家是谁？我本想让你舒舒服服的在这里待2天，再让你自己联系陈将军，考虑我的方案。现在看来是没必要了，还是让我来跟陈将军商议吧。刑天，丫头，你是动漫看多了吗？对着空气叫2声是不会有英雄跳出来救你的，而且你叫的还是那台老掉牙的机甲。我没记错的话，刑天应该连智能系统都没装吧？他能听懂你在叫他吗？我已经从通讯器中听到白影那边的情况，但机库大门的破解还需要2分钟。好在这些充能线缆的网络安全系数并不高，我只花了短短10秒就全部破解完成。我叫你别动！你还真是不怕死啊！这不是你该掺和的事。看来你是吃硬不吃软啊！怎么回事？是发电厂，刑天，他怎么会自己行动？快让他停下来！停下！我人就在这儿，怎么让他停下？看到了吗？我身上还连着你们剩下的发电厂，想清楚再动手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这个人工智能到底抽的是什么风，但我想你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这个丫头吧。我给你30秒时间，一根一根把电缆全部拔掉，计时现在开始。3、2，动手吧。我数的可不是你的倒计时，是我自己的。让我走个后门呗。拦住他们！2个都打吧！都打！眼镜蛇已经不是我们的机甲了！开火！眼镜蛇的护甲就是用来防御人造武器的，该我了。撤退！所有人都撤进地下避难所！停下！看来你能听懂人话。你们给我造成的损失难以估量。如果你还想他活着，那现在就对着你自己动力方开炮！你笑什么？我问你笑什么？胆小鬼！别靠近我！我们之间的账还没算完。你准备怎么处理他？找个荒山野岭审问，不配合就把胳膊腿全卸了，就地埋掉。你不会要问我为什么不带回基地吧？不会。
神经同步成功，当前同步率97%，宿主当前击魂等级 Level 1，运算内存严重不足，提升击魂等级可解锁更强算力。白影，刑天交给你了。魔蝎，有意思。智能 AI 可不会帮别的机甲挡攻击。想不到一个机甲回收站，竟然能同时拥有2台3代机甲，真是够奢侈的。高天志对我们毒液军团确实不薄，不过这2台机甲可不属于他。做人总不知恩图报吗？何况他还欠着我们半年薪水没发。你应该知道自己几斤几两吧？把眼镜蛇和高天志留下，我就放你回玄色苍穹。后续的事交给你们陈将军和高天志自己商量。我有说过自己要回玄色苍穹吗？真烦啊！所以我才讨厌不听话的孩子。我放你一马是为了不伤到眼镜蛇，现在看来，只能让你们玄色天空出钱来修了。全身装甲受损36%，心疼死我了！这可都是我的升级材料啊！但只要能进入近身战的范围，这些损失就值得。怎么不去救那小丫头了？再见。漂亮，我的万刃白砍了，竟然能从腐蚀导弹中活下来。你好像忘了，我们是2打1。一台破烂2代机也敢在我面前放肆，去死吧！全身装甲受损71%。你今天别想活着走出去！腕部装甲受损27%，肩部装甲已损毁。一拳就把我的肩甲打没了，这就是3代特化机甲的恐怖实力吗？你的毒液可腐蚀不了纯正的巨力金属。毒牙化学万刃受损37%。可恶！再这样下去，万刃会彻底断裂。放开他！太天真了。我投降。
把你的网络安全防火墙关了，开放所有连接端口。上钩了。可惜啊，他不知道我是谁。我不是普通的 AI， 我是机魂。网络入侵中，发现可疑的异常变动。这就是魔蝎的内部世界，但系统提示的异常波动是怎么回事？就好像有什么东西被刻意藏在了这些废代码之中，而且这些代码的编写风格越来越奇怪，不像是程序员写的，倒像是一个不懂编程的人在乱涂乱画。这不是代码，这不是程序指令，这是一个人类心智的挣扎。检测到受损的机魂，是否要将其吸收？受损的机魂，我没看错吧？难道这女孩也是一名穿越者？她是一个活生生的灵魂，被困在魔蝎的系统底层，不知道多少年了。机魂吸收中。丁，获得新的机魂能力——机魂通透。机魂通透，短暂打破现实之墙，将机魂之力附加在机甲之上，使机体性能突破理论极限。这不可能！你们到底对魔蝎做了什么？是你自己打开了所有连接端口。你说我们做了什么？难不成你还藏了什么秘密，打算绝地反击？给你30秒，现在就去做逃生舱脱离魔蝎，不然就等着被扔出去吧。计时现在开始。逃生舱已弹出，剩余逃生舱数量0。打脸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。我能感觉到吸收的残破机魂已经与我完全融合，但还是有不少疑点啊。有什么意外吗？不是什么要紧的事，等回基地了再分析也不迟。我们现在就出发。现在我们控制了2台3代机甲，还是先赶回基地给你做升级吧，免得一会儿又蹦出个拦路虎。风向变了。不对，不只是风。是恶魔鲨吗？2000米、1000米、500米。那不是恶魔鲨，那是……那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打开错误报告。目标类型：未知生物，无。能量特征 ：DNA 匹配，无。蓝鹰，第2代捍卫者机甲，这不可能！开火！我来处理蓝鹰，你去对付其他怪兽机甲。威力够猛，但架不住人多势众。这进化也太恐怖了吧！这些怪物还会战术配合。结束了吗？红色飓风不在，我们必须现在就砍回玄色苍穹。根本
必须马上回去。侦测到未知的能量波动，能量等级5。完了，彻底完了。刑天，谢了。你是怕再不道谢，就没机会了？我说过，就算死，我也要死在机甲里。那你为啥不问问机甲想不想死？还好留了后手。系统商城新人礼包，专为新手机魂定制，意识备份池1，机体备份池1。机魂死亡后自动触发，以死亡前的强度为标准重建。空投照上一次修整过的安全机库。能让我复活一次的免费保险，虽然只有一次。你在干什么？当然是让你逃命。相信我，你还会在玄色苍穹看见我的。白影必须活着离开。直接把逃生舱直接扔出去，相信我。只可惜我的2台新机甲还没捂热乎。感觉会是场大战役啊！来吧！发射！趁机多杀几个，机魂同调。系统侦测到友方的大型空中单位。什么？单位名称：真理，识别号 OSC-101，单位类型：军团级运输舰，所属势力：守望者联盟欧米伽科研综合体援军。等等，你要干什么？他在修理机甲。浪费资源。杀不完，根本杀不完！该死！呼叫真理号，目标机甲已脱离危险，请求与目标一同撤离。我们要抵挡住这次受潮，这不是我们一开始的任务。除了这群杀不完的畜生，什么都没有，没看见无极怪兽。继续推进战线，越靠近能量源，采集到的数据就越多。收到。你们的机体情况很糟。请不要继续参与战斗，我们会处理这一切，请在原地耐心等待。这是啥玩意儿？
这些家伙能修机甲，能拍炮塔，还能变成重装突击兵，什么鬼部队？系统警告：侦测到多个高威胁目标正在靠近，能量等级4加。4级。停止推进。任何一只都是能让一座城市从地图上消失的灾难。这是在兽巢中拼死击杀3级怪兽，加上之前剩余所得到的总和，终于有用武之地了。就在今天，强力的机体部件，1万点也只够挑1件，哪怕给刑天装上某件强力武器，也不可能凭1件装备对抗整个兽巢，只能选家柄下比最高的了。1万点全部花光，一点不剩。袁博士，再不让熔岩他们撤离，一切就都晚了。我们的原定任务只是抓捕刑天，兽巢的事交给其他军团。你只是担心你的魔蝎吧？克里斯从玄色天穹回来后，对刑天格外关注。如果从伊甸园掉下来的东西真像他报告上写的那样，只是个太空垃圾，那他的说辞可就跟妮娜对不上了。在克里斯得知刑天要来寂静墓地做升级后，他就以欧米伽的名义先行买下了陈将军预定的部件，并要求高天志困住刑天，等待欧米伽前来回收。我猜你根本没想到来的不是克里斯，而是我吧？袁博士，你听我解释。没什么好解释的，你们听命于欧米伽，罪魁祸首是欺下瞒上的克里斯，更何况你妹妹的手术是我做的，我知道你担心她的状况。不过你要搞清楚，在怪兽眼里，所有人都是猎物，无论是欧米伽还是其他军团，都有责任不惜代价的拦住他们。在其他军团赶来之前，真理号和真理捍卫队都不会撤退。怪兽想要登陆，就得从我们的尸体上跨过去。不用我说，你们也该知道袁博士会给什么命令。想做逃生餐的，现在就做，一会儿就晚了。按照预定战术展开阵型，准备与4级怪兽交战。收到。博士要让熔岩他们打断刑天吗？不用。我想我现在明白为什么克里斯那么关注刑天了。他已经不是我当初设计的那台机甲了。从没听说过哪只怪兽能够号令同类啊！怪兽正在使用战术，改变阵型。机体融合的过程比我想象的要慢。有股神秘的力量正在将原本不属于我的东西嫁接到我的身体上。小心！开火！武器枪管温度过高，冷却程序启动，预计冷却时长40秒。全体注意，阵型调整。冷却时长缩减至20秒。继续射击。启动导弹阵类，保持阵型，匀速后撤100米。面对，我们来，队伍最前配。后撤。不要停！第1轮导弹发射，第2轮导弹发射。威廉罗宾，呼叫真理号，赤色堡垒军团预计还有7分钟抵达战场。呼叫真理号，沧海龙鹰军团预计还有5分钟抵达战场。威廉罗宾，还有5秒。还不该你走，队长！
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你们退后退下！